hey, 大家好，大家好，我叫霍志全，我叫霍志全，是特教会的同工，中资牧师的门徒，是教会的同工，中资牧师的门徒。我从小到大咧，都系好活喺呢个父母啦，同埋叔伯，同埋好多亲朋戚友嘅赞美声中嘅。我从小到大都活在父母、叔叔伯伯，还有亲戚朋友的赞美声中，都好得人中意，很得人的喜爱。咁所以一直以嚟咧，我嘅自信心系爆棚。所以一直以来，我的自信心是爆棚的。在我二十几岁的时候，我认识了我的太太。二十几岁的时候，我认识了我太太。她带我回教会。她带我来教会。当时我是一心想着跟她去辩论这位耶稣的。当时我一心想着去辩论这个耶稣。那谁知辩论了几次之后，那我都信了耶稣了。跟她辩论 几次之后呢，我信了耶稣。那在二十几岁的时候，我在深圳的一间工厂。在二十几岁的时候，我在深圳的一家工厂用了两年半的时间，用了两年半的时间，将所有的技术都学识了，把所有的技术都学会了。那时晚晚都做到深夜的，那时候每天晚上我工作到深夜，都没收加班费，没有收加班费。那之后我就自己要开厂，然后我自己开工厂。那我开了厂之后，当时我聘请了很多高薪，聘了很多的大师傅。开工厂之后呢，我高薪呢聘请了很多大的师傅，但都被我解雇了。但是他们都给我让我解雇了，因为我觉得他在我的能力之下，因为我觉得他们在我的能力之下，我什么都懂，我觉得我什么都懂。那在九七年金融风暴的时候，九七年金融风暴的时候，我又再一次去另一个城市里面开厂，我再一次去另外一个城市开厂。在那时的我，我觉得是没什么我解决不了。那时候的我，我觉得没有什么事情我是解决不了的。所以我当时都变得目中无人。所以我变得目中无人。意气风发。意气风发。啊，请将啲相片，睇下有冇相片，我哋就打相片打出嚟。可以看一下照片。系啦，系啦。咁而我自己咧，又喺婚姻中出轨啦。那我在婚姻里面出轨。对太太同埋呢仔女咧，我都系取取唔去关心佢哋。对太太儿女，我都没有关心他们。直到有一次发生咗车祸。直到有一次发生了车祸。嗰次嘅车祸，我醒嚟嘅时候已经喺一间急救中心嘅里边。车祸，我醒来的时候，在一个急救中心里面。咁我嘅员工同我讲。我的员工跟我说。佢话当时有三条毛巾都抹唔晒我啲血。他们跟我说，当时有三条毛巾都擦不干我的血，流了很多血，流了很多血。而受伤的这个地方，那受伤的地方呢？可以打出来一张照片，有照片可以打出来看看。还有伤疤在这里，还有个伤疤在这里。唔该，就是这个位置，就是在那个位置。上啲是太阳穴，上一点是太阳穴，落啲是耳王根。下一点呢是耳王根，稍微偏差，稍微有偏差的话，我都冇命，我就没命了。如果嗰阵时神唔系将我救醒，如果当时神没有把我救醒的话，我已经活唔到而家，我不能活到现在了。所以系神救咗我，所以是神拯救了我。当时我仲有一粒好大嘅石头喺我里边咧，一个月之后先取出嚟嘅。当时还有一块很大的石头在我里面，是一个月后才取出来的。即系重新再喺个伤疤里边，动手术再攞出嚟。就是重新在那个伤疤里面动手术取出来的。咁但系神拯救咗我之后，神拯救我后，过咗一段时间，我自己都冇去面对认真面对我自己嘅生命。过了一段时间，我也没有认真的面对我自己的生命。我觉得婚外情犯罪都是我无可奈何的。我觉得婚外情还有犯罪是我无可奈何的。我没办法不吸引外面的野花。我没办法不吸引外面的野花。但是这种自高自大的生活终于要过一段落。但这种自高自大的生活终于要告一段落了。我竟然要面对生意的失败。我竟然要面对生意失败。当时我面对不到。当时我面对不了。我将自己隐藏。我把自己隐藏。不想见人，同埋俾人知道。不想见人，也不想让人知道。当时甚至仲有闪过一两次自杀，想自杀嘅念头。甚至有闪过一两次要自杀的念头。
感谢神对我的不离不弃，感谢神对我的不离不弃，同我老婆同屋企人对我的爱，还有我太太跟家人对我的爱，使我终于彻底认罪悔改，离开一切的罪，让我终于彻底的认罪悔改，离开一切的罪。神都给我恩典，神也给我恩典，让我重新的创业，让我重新创业，将我失去的又再次给我，把我失去的又再次赐给我。后来遇到了洪汉义弟兄，后来我遇见了洪汉义弟兄，他的见证和他的生命对我的生命有很大的影响，他的见证还有他生命对我的生命有很大的影响，激发了我对神那种的信心，激发了我对神的信心和热心。之后我来到六一教会进入小组被牧养，然后我来到六一教会被小组牧养，被帮助，被帮助，使我这个从来靠自己不听太太和别人意见的人慢慢的改变，让我这个从靠自己不听太太和别人意见的人慢慢改变。我更加的进入了日间学房成为神学生，我也进入日间的学房成为神学生，让我从一个自高自大的里面被更新和改变，让我从自高自大的里面被更新改变。在一次十分钟的讲道的里面，在一次十分钟的讲道里面，当时牧师有个老师走过来，当时牧师有个老师 走过来，他跟我说，他跟我说，他说 Peter 你这个见证和这篇的信息不对称、哦、他说 Peter 你这个见证跟这篇的信息不对称，他相反你要讲保罗他有超自然的经历都不自夸，而我却是一个自夸的人，相反你要说保罗他有超自然的经历他不自夸，而你却是一个自夸的人。我当时听到这个说话，当时我听到这句话，我就在生命树那个位置，我就在生命树那个位置，我哭到不得了，我哭得泣不成声，因为我知道我原来我回想我自己就一直以来我自己就是一个自夸的人，因为我看到我自己原来是一个自夸的人，所以我做了很多的事，我做了很多的事，但我为的是我自己，但是我为的都是自己，但我看到保罗，可是我看到保罗，他说你不是重视他有超自然的经历，他没有重视他有超自然的经历，他叫人重视他所讲的这个福音，他叫人重视是他讲的福音和他活出来的那种的行为，还有他活出来的行为，所以我因此我为着我过去十几年，因此我为着过去十几年浪费了这么多的时间，浪费了这么多的时间，我同神深深的认罪悔改，我跟神深深的认罪悔改，神同时都造访了我，神也造访了我，跟我说，跟我说，孩子，孩子，他如果你的生命不改变，如果你的生命不改变，你的夫妻关系不改变，你的夫妻关系不改变，我再给多十几年时间给你，我再给你多十几年，你都带不出什么，你也带不出什么来，自此之后，自此之后，我从喜欢在学房清场地的都变得乐意了，我以前不喜欢在学房清场地的，现在也变得乐意了，因为我觉得是神的家，因为我觉得这里是神的家，就是我的家，就是我的家，就无分彼此，就无分彼此了，我也愿意接受太太的帮助和意见，我也愿意接受太太的帮助还有意见，使我的牧养和服侍院舍都变得很轻松，让我的牧养还有服侍都变得非常的精神，感谢主，可以在上面出来，感谢主，开心，很开心，对仔女都愿意放低了自己啦，同佢哋道歉啦。对儿女呢，我愿意放下自己，为他们跟他们道歉。咁我自己都变得柔软好多。我自己也变得柔软了。并恢复咗关系，一同嘅去服侍神。也恢复了关系，一同来服侍神。感谢神，让我睇到我以往嘅骄傲、自高、感谢神，让我看到我以往的自高、自我、自以为是、自以为是。而家我喺祷告部门，喺丰盛嘅牧区中。现在我在祷告部门，在丰盛的牧区里面，我成为一个好好的帮助者，我成为一个很好的帮助者，现在哪些人叫我做事都没问题的，现在谁叫我做事都没问题了，我都很乐意的，我非常的乐意，因为这个是我的家，因为这里是我的家，我将我这份献给神，
我把我这一份献给神，愿神的心得着满足，愿神的心得着满足，将荣耀归给神，把一切的荣耀归神。阿们。阿们。